轮胎都是很好的，还拉着3线干活。驾驶室看看，电动的就驾驶室。我说的那个漏油的渗油的地方，就是这里啊，这个地方叫什么来着？看到没有？就这个，发动机还是很干爽的。这个地方就是，那个机油过滤网，然后拧的不好啊，它渗，那机油有点渗出来，有点黄了，其他的没问题。小问题。看着这边的轮胎。